好，亲爱的弟兄姐妹，大家平安。平安。在今天要分享之前，我们要先来看我们的历史。我们知道我们今天读的这个人物是非常传奇的人物，那在他之前呢，也有一个很传奇的人，就是所罗门。那在那时候呢，国势好吧，以色列的国势非常的好，算很好，因为他是一个什么，很有智慧的人，他是一个很有智慧的人，所以他把整个以色列好像带得很好。但是之后他被他老婆影响，他被他老婆影响了，那他们就开始去拜假神。到他之后呢，有几个王接续统治以色列，一直到亚哈王的时候呢，就是刚刚我们在经文里面有读到一个亚哈王的时候，这时候以色列国已经分为南国跟北国，那北国呢就是这个亚哈王带领的，好不好？不太好，因为他有一个妻子，他的妻子叫做耶洗别，他们做了一件事情，是他们去拜巴利，他们去拜偶像。为什么他们会拜巴利？其实巴利对他们而言呢，是什么都可以祝福他们，可以祝福他们吃的，也可以祝福他们家的小鸡很努力的长大，也可以祝福他们家的猪呢可以长得白白胖胖的。他们觉得这个巴利啊真是太厉害了，所以他们的心里面就觉得，哇，看到巴利就觉得，哇，真的是太平安了。所以好多人都去看那个看得见。耶和华祝福他们吗？祝福他们，但是他们觉得耶和华看不见，所以他们就跑去拜巴利。那在拜巴利的时候呢，他们都怎么样？大吃大喝啊，然后道德沦丧啊，什么淫乱的事情都可以想象。这时候耶和华生不生气？很生气。那就有一个人兴起了，就是我们今天读的这个人，他叫做以利亚。他跑去跟亚哈王说了一件事情，他说，如果我不祷告就怎么样，上帝就不降露不下，不降露不下。好，他说不降露，来，我们一起来看。你应该如果去爬山的话，你都曾经看到那个树叶上面有露，对不对？那露到底对我们有什么影响？对那些植物有什么影响？来，他写说，经文上面创世纪二十七章二十八节说，愿神赐你天上的甘露，地上的肥土，并许多的五谷新酒。所以有露可以做什么？可以使这些植物生长。而且在圣经中的露呢，是跟天上的宝物并列的。他说，论约瑟说，愿他的地蒙耶和华赐福，得天上的宝物甘露以及地里所产的泉水。所以这个露对我们而言，对所有的植物而言都是非常重要的。我相信每天早上起来，如果我们看到起雾，好像会觉得很平常，可是当你读到这些经文的时候，你就发现原来这个露不是只是让你看起来雾雾的，吹起来凉凉的，它是对所有的植物都有很大的，对他帮助他有很多的成长。那以利亚又说了一件事情，说绝对不下雨。好，下雨我们就都知道，当我们干旱的时候会没有吃的，因为没有雨去滋润那个土地。所以经文说，我必按时降秋雨春雨在你们的地上，使你们可以收藏五谷新酒和油。今天露跟雨对我们重不重要？重要。当耶和华对亚哈王说，我今天不降雨也不下雨的时候，就跟着意思就是说，你们再也得不到祝福了，也不要再想丰收了，也不要再想你们会得胜了，反正你们就是惨了。耶和华生气了，他想要所有的人都回归到他的面前，那他就派以利亚去跟亚哈王说，你们要悔改的意思，你们要悔改的意思。亲爱的弟兄姐妹，我们每天早上起来，我们都会说，你有没有成根啊？你有没有成根？现在有人说，你有没有成心？现在有人说，有没有成路？就是要提醒我们，每天早上起来的时候，第一个先领受的就是跟神的关系。你今天早上起来，第一件事情想到的是什么？
是我今天中午要吃什么呢？还是我今天这个假日要怎么的度过呢？神说起来的第一件事情就是跟我建立良好的关系。当你有领受这个路的话，那今天你都要蒙他的赐福。好，回到我们今天的先知以利亚的身上，就是穿着的这个人，我们把他圈起来的这个人，你看他身上，他是穿着毛衣束着皮带，而且他的个性刚烈。但是我们知道他是一个很传奇的人物，如果你读圣经的话，你会发现哦，以利亚，我曾经听过他，他是一个很传奇的人物。那他的形象看起来很有钱吗？那没有，我们现在都觉得做那事的人一定爱喝呀，狂开烟斗，长得漂亮，然后呢就出去呢穿着一身的行头，就觉得他一定很有靠山。但是在圣经里面的话，你要穿得漂亮吗？不用。你要长得帅吗？也不用。神说不管你怎样，只要你要给他用的话，他就用。所以今天我的题目是英雄不怕出身低。今天我们每一个人都可以是英雄，只要你要把你自己交在神的手上。以利亚他的名字呢有这两个意思，他的意思就是耶和华是神跟耶和华是我的神。反正我是谁重不重要？不重要。今天是你看到我，你有没有看到我身上的神？我做出来的事情有没有表现出神爱你们每一个人的样子？有没有执行神的正义？我们知道圣经里面有很多人，他们看起来一定是非常棒的，大卫也不是，撒母耳也不是，基甸也不是，大家都是非常谦虚的给神用。所以今天当你要给神用的时候，你就必须，你就一定行得出神迹奇事。好，以利亚呢，当他跟亚哈王说完这件事情的话，圣经说他去哪里？他去基利西，他去一条小溪旁边，神要他去那里，他去那里干嘛？学习两个功课，一个就是专一的心，一个就是谦卑。来，我们一起来看基利西在哪边，在这里。好，中间那一条长长的呢是约旦河，哦，这一条长长，那他就要他去住在这里。这个基利西，神要为什么要给他去基利西？基利西有一个意思，哦，他就是切断的意思。为什么要切断？你猜，他去跟亚哈王说：“我告诉你，如果我不祷告，就不降露不下雨。”一年过去了，亚哈王可能还觉得还好。两年过去了，他开始想说：“刚刚有一个人，有一个人曾经跑来跟我说，我祷告就不下雨。好像真的都没下雨，所以他可能怎么样，派他的军队到处去找。那神给以利亚在这边有一个很好的保障。”让别人都找不到。那另外一个意思呢？神另外一个意思是要以利亚在这边寻求神，专一的更多的跟随他。神非常的用心啊，我们来看这段经文啊，他说：“你离开这里往东边去，藏在河的东边基利西，你要在那边喝溪里的水，我还吩咐乌鸦在那边供养你。”那他说，于是以利亚照着耶和华的话去住在基利西，然后呢？谁养他？乌鸦养他。今天如果神叫乌鸦养你，你要不要？你会觉得，我今天为神做一件事情，好不容易完成了，你要怎么样？神啊，你应该大大的赏赐我，我做了一件，你叫我去做，我就去做。然后结果神跟你说，你先去躲起来哦，我叫一只乌鸦养你。你心里为什么？天哪，怎么可能？我好不容易做这样的牺牲，你竟然这样对我。如果是你在公司立一件大功，老板没赏赐你，叫你去躲起来，你会怎么样？气死了，回家跟老婆说，我明天不要去上班。今天以利亚如果当神跟他这样讲的话，他心里会觉得怎么样？一定会觉得不公平。如果是我，我觉得我一定也会觉得为什么。但是神要在这让他在这边学习的非常的多，在那边他找不到一个可以跟他讲话的人，他连吃都觉得要凭信心。那神在让他这边学什么？我刚刚说的，学专一的心跟
谦卑。亲爱的弟兄姐妹，当我在看这个故事的时候，我觉得以利亚真的非常的伟大。这个人呢是商鞅，那他也躲了很久，他是一个很聪明的人。那他在遇到秦孝公之前呢，他是一个才子，就是他读很多书。那有一个人就把他推荐给魏惠王，就是也是当时的国王。可是当时的国王看不起他，他觉得哎，这只是一个小小的书生而已，你不能做我的宰相，不能帮助我。可是呢，魏惠王的宰相的将军呢，知道他是一个很聪明的人，所以他要怎么样，把他宰了，免得他来篡位。那他就要杀了他。这个商鞅知道的时候，他就开始跑。怎么可能白白被杀呢？他就开始跑，跑了他躲了几年，他躲了六年。这么聪明的人可以躲了六年，如果你非常的聪明，非常的有才华，你愿意在那间公司待六年都不出一个声音说，我非常的聪明哦，你怎么还不用我？今天这个商鞅他躲了六年，直到他遇到秦孝公。这个秦孝公第一次遇到他的时候，其实不太理他，他觉得他跟他商量的事情，他觉得没什么。可是这个商鞅很聪明，他就一直去找他，到最后他帮助秦孝公整个国势改变，让所有的人都觉得天下太平，也帮助秦始皇做了很大的一个，之前做了很大的一个预备。亲爱的弟兄姐妹，今天你被藏起来的时候，神要你学习的是一个谦卑的功课。我刚刚说了，如果你知道你自己要被藏起来，你的光芒要被盖起来的时候，有些人会觉得奇怪，我就很聪明啊，为什么公司不用我？那学校选班长的时候为什么不选我呢？教会服事的时候怎么都没看到我在那边闪亮呢？亲爱的弟兄姐妹，当你觉得你在被藏起来的时候，神真的把你藏起来吗？好，这个是大卫。大卫他在患难的时候，他跑去躲在一个洞，叫做亚杜兰洞。他在那里面，他之后写一张经节，他在诗篇他说，我遭遇患难的时候，他必暗暗的保守我，在他的亭子里把我藏在他的帐幕的隐秘处，把我高举在磐石上。今天神把你藏起来的时候，是把你放在哪里？放在磐石上。所以神忘记你了吗？没有，神怎么可能忘记你？你们都是英雄，不用你们真的是太可惜了。所以今天当你觉得你没有被重用的时候，不要忘记神要给你学习的是什么，他要带领你的路，再来他要给你学习谦卑。我们知道神请谁养他？乌鸦。中国人看到乌鸦都会点头还摇头？摇头。我们知道乌鸦对我们来说是一个不太洁净的动物，而且它就长得全身都是黑的，我们看起来就觉得好像不太喜欢它。但是乌鸦聪不聪明？乌鸦很聪明。乌鸦有一个故事，就是乌鸦反哺的故事，如果我们回去可以上网查一下，很容易就可以查到这个故事。那乌鸦为什么很聪明？我们应该都有看过一个故事，就是聪明的小乌鸦。这个聪明的小乌鸦做了什么事？他要喝水，结果呢，那个水在瓶子里面剩下一点点，一点点怎么办？对，所以我们都有听过这个故事，捡石头把它填填填填填填填，填到时候它就可以咕噜咕噜咕噜，就可以喝到。乌鸦聪不聪明？聪明啊，它真的非常的聪明。我之前看过一个影片，你知道乌鸦多聪明吗？乌鸦有没有手？没有，怎么吃硬的东西？他踩踩得破吗？比如说他要吃花生嘛，他踩得破吗？踩不破，也没有手可以摸，可以叫他的同伴跟他说，你嘴巴咬一边或嘴巴咬一边一起咬下去吗？不行，因为他们没有沟通的能力。那乌鸦怎么办？很聪明，他住在市区里的时候，他会咬着那个东西，站在电线上面往下丢，做什么事？车子开过来呢，轮子就怎样？把它压碎，它就回家去吃。这是真的，你们可以上网看一下，真的是非常的神奇。乌鸦真的非常聪明，当它要吃那样东西的时候，它就嘴巴叼着，然后站在电线上面丢下去，车子过来呢，它就
倒下去就破掉，他就下去吃。而且你知道车子来往的时候会很多吗？他真的要过去吃的时候，他会左右看一下，他还会等人走的时候他才跟着走过去。所以乌鸦非常聪明。然后呢，英国还有一个实验哦，就是把乌鸦在他的这个桶子哦，就这个桶子里面放一个他喜欢吃的东西在这边。然后呢，这条铁线是直的，对不对？那科学家呢，在他旁边再放一个弯的，哦，就是这样弯的。那前五天里面呢，都放一根直的跟一根弯的。那这个乌鸦就开始去学说，他一定要用弯的才把它勾得起来。五天后，科学家做什么事情？他只放一根直的，有没有良心？好像没良心。那这乌鸦怎么办？聪明的是，他去把这根铁线折弯。他知道直的怎么吃得大，一定要弯的啊，所以他就去把铁线折弯。今天神带领一只乌鸦来养以利亚的时候，我们可能跟以利亚一样，看到乌鸦都摇头。圣经里面写，乌鸦也是他们不喜欢的。那神派一个这么聪明的小鸟来养它，这时候你就会想说，可是乌鸦叼来的肉跟饼我敢吃吗？你猜乌鸦喜欢吃什么？对，但是亲爱的，神的预备是超乎你所想象的。那时候的亚哈王喜欢干嘛？拜巴利。拜巴利要有什么？好多祭品。乌鸦就去那边叼那个祭品来给以利亚吃。所以神为你预备的都是超乎你所想象的，只要你肯给神用的话，神就用。所以以利亚在这里面呢，他经过了很多看起来好像不简单，但是神早就为他预备好。今天神也为我们预备很多恩典哦。这个绿色的草地，你心情不好的时候看到绿色的草地就会觉得还不错。上课觉得累了，出去下课是为了让你干嘛？聊天吗？不是啊，是为了让你眼睛休息一样，去看一下绿色的草地。今天神早就有为我们预备了很多东西，当你累了的时候你就去休息一下，甚至你觉得你活得非常的贫穷，你也要去休息一下。这个左边这个是一个医生哦，我们知道现在大部分医院的医生都会穿绿色的，是为了让他们的眼睛减少疲劳。所以今天神为我们预备的是超乎我们所想象的。那右边这个人是一个黑人，可是你看到他什么东西呢？什么东西非常的亮？白牙齿。他的白牙齿非常的亮，在世界宣明会的人员，他们在非洲工作的时候，其实他们知道那里的人都非常的辛苦。那他们有牙膏可以刷牙吗？没有。他们都用什么刷牙？树脂。但是他们的牙齿就可以非常的白，所以今天你要用牙膏吗？不要，去外面拔树脂。今天神在一个看似很贫穷的地方，为他们预备的恩典是非常的大。他们可以刷牙的树枝总共有200种，那这200种里面呢，他们就拿回来研究，其中有几种对预防牙周病是非常有效的。所以神在一个看似很贫穷的地方，为他们预备的恩典也是超乎我们所想象的。今天当你在很辛苦的时候，被藏起来的时候，神给你的恩典也是超乎你所想象的。或许你现在被藏在这间公司，你觉得什么用都没有，你被藏在那间学校，你觉得我什么都做不好，但是哪天神要用你的时候，你就必大大的给他使用。所以要时常预备我们自己。有一个牧师呢，他的名字叫做麦尔，他说当我们每走一步路的时候，神就为你放下一块这个石头踏脚石，所以你不用担心，就是继续的往前走。然后呢，神给你的粮食呢是按日供给的，玛拿呢是每天早上赐下的，力量是什么时候给你？按着每一个时刻你需要就给你。神不会全部一次都给你，一次都给你你用不完，你早就忘记那件事情是什么时候发生。他
不要一次给你，他要每天供给你，然后力量让你有需要的时候，你就可以向他领取。所以呢，今天当你觉得辛苦的时候怎么办？安静自己，靠着你的信心在神的面前。但是你会不会遇到更糟的事情？告诉你，一定会。神给你看似的苦境里面，你一求就好事吗？没有，神给你的东西可能让你觉得更苦。经文怎么写？哎呦天哪，水就干了，怎么办？我在基利西旁边，我一定要喝水。神就给水干了。这时候如果是你的话，你心里就会 Oh my God， 三条线问神说，拜托我都已经够惨了，你还让水干了。好，神要带领他去另外一个地方经历更大的恩典。我们经文今天读到第九节，但是我会稍微往后讲一点点。他要他去哪里？我们今天念到最后一节的时候，带领一个寡妇来养你。好，神要他学习一个寡妇的功课。来，神跟他说，你起身往撒勒法去，在那里我吩咐了一个寡妇要来养你供养你。好，我们一起再来看他要去哪里。刚刚他躲在这边，所以呢他就要开始往这边走。好，住在这个沿海的地方，因为沿海的地方感觉大家都很有钱，谁不挑，怎么会去挑一个寡妇？那以利亚呢就起身往那边去，他走到城门就遇到有一个寡妇在捡柴。以利亚就跟他说，拜托你去用器皿来取点水给我喝。好，今天当你要接受一个人的帮助的时候，你会做什么事？请你探听姐看他怎么样，人好不好，对不对？但是如果当你探听到一个他只是寡妇的话，你心里一定也会觉得真的行。但是神做事就是行。当他遇到这个寡妇的时候，他看到他在那边捡柴，那他就跟他说，你去用点水来给我喝。他去取水的时候，以利亚就跟他说，你再拿点饼来给我吃吧。好，寡妇回他一句话，跟他说，我没有饼，只有一把面，瓶里只有一点油，我现在要把我手中的柴呢拿回去烧了，为我儿子做饼吃，我们吃了死就死吧，因为我们只剩下这些东西。寡妇用他手里的柴，他只有这些东西跟一把面一点油。神要他在这边学什么？神要在这边学什么？学自己的有限，承认自己的没有。当寡妇看到寡妇的时候，以利亚一定想说，这就是神要给我的，他一定想说，神必给我们满满的恩典。但是寡妇说，我只有这些，我们吃了死就死吧，我们相依都没了，吃了就要死了，因为我们真的什么都没有。今天神要他们学习的是看见他们的没有，你也要看见你的没有。我们知道要承认我们不行真的很难，但是保罗说，他对我说，我的恩典够你用，因为我的能力是在人的软弱上显得完全，所以我更喜欢夸耀自己的软弱，好叫基督的能力覆庇我。今天神要你夸你的软弱，你要吗？你要吗？我们知道真的不简单，我们怕被人家看不起，所以我们很少夸我们自己的软弱。当我们失业了，你回去要跟你老婆讲的时候，你会不会想，她一定会骂我？当你很没有做出一番事业的时候，你要回你原本的家乡的时候，你会想说，哎呦，等一下隔壁一定又要来问我说，我这几年在外面过得怎么样，我要怎么讲？我们要夸我们自己的软弱的时候很难。但是圣经里面有一个人，他也是什么都没有了，可是他回去他自己的家乡得到更多。那个人就是在路德记出现的拿厄米，回到家乡的时候也是什么都没有，但是神在那边给他的祝福是更大。所以今天当你要夸耀你自己的软弱的时候，麦怕，神会保护你，神会保守你。
我们再一起来看神要给他做什么恩典的事情。以利亚跟他说，你不要怕，就跟你要夸耀你的软弱的时候，你不要怕。今天我们要说我们自己不行的时候，你也不要怕。其实我不喜欢说我不行，这也是我要学习的一个功课。我之前身体不舒服的时候，我都不要告诉别人，其实我都不敢讲，我只要想到说，哦，我要在我的会友前面跟他说我身体不舒服，我就觉得很对不起他了。然后我就会觉得，不管我再怎么舒服，就是要表现我很舒服。所以那时候我觉得，啊，好软弱。但是神之后告诉我是，会友是你的家人，每一个人都是你的家人。我要告诉我的朋友，我的朋友也很多人都不知道。那出去不管怎么样，我都会假装的我很快乐。那其实我们是软弱的，神要告诉我们，当你夸耀你的软弱的时候，就自动会派人来帮助你。所以当我说出我不舒服的时候，哇，那个恩典是满满的在你身上。所以今天当你要夸耀你的软弱的时候，不要惧怕，不要惧怕。那以利亚就跟这个寡妇说，你也不要怕，可以照你所说的去做，先为我做一个小饼给我就好，再为你的儿子做一个饼。那神给他什么祝福？我们看，他说坛内的面不要减少，瓶里的油也不缺。他说神要给你的祝福是这样，只要你肯这样做的话，直到耶和华降雨的日子，你都不用怕。经文后面写什么？就真的这样发生了。今天你只要肯给的话，神就必给你。我们知道戴德森牧师，他是一个传教宣教师。那他到中国的时候，其实他非常的辛苦。我们知道宣教师都非常的辛苦。他到中国的时候去探访一个很贫穷的人家，那个贫穷的人家的孩子要死了，他们必须要有一点点钱就能救他的孩子。戴德森牧师那时候身上也没有很多钱，因为他是个宣教师，可是他心有一个感觉，就是把那个钱给出去，把那个钱给出去。他就真的把那个钱奉献出去，那个很需要的人家就立刻带他的小孩去看医生，回来就赶快吃药就比较好了。等到他回到他的宿舍的时候，亲爱的弟兄姐妹，恩典来了，他国外的教会就立刻寄钱给他，当天他就收到了。所以当我们肯给的时候，你就会发现神也会祝福你。当我们肯依从神的方法的时候，他们就吃了许多日。当他做饼给以利亚的时候，他可能心里还有一点觉得真的吗？但是当他愿意顺服神的时候，给神的时候，神就给他很多的祝福。所以亲爱的弟兄姐妹，你要不要忘记，不要忘记，神给你的必不短少，你的油也不短缺。正如神跟以利亚说的，只要你愿意给神使用的话，你就会发现神都把你捧在他的手心里面。不管你再怎么苦，今天跟以利亚一样非常的苦，只能吃乌鸦给他的，但是神早就为你预备好，神早就为你预备好。我们最后再把这一段，这个牧师说的这一段话，我们再看一次。他说，粮食是按日供给的，玛瑙是每天早上赐下的，力量是每个时刻给你的。所以当你辛苦的时候，当你觉得无助的时候，不要忘记神会给你更恩典。那我们今天要一起来唱这一首回应诗歌，是主你是我力量。当我们觉得没有力量的时候，向谁呢？向我们的神。他说，我每天都会给你力量，只要你肯的时候把你自己放下。以利亚学习到一个很大的功课，就是他要学习谦卑。谦卑真的不简单。再来是他要学习承认自己没有，这也真的很难。但是神说，当你愿意这样承认的时候，他就会给你好多的力量，是你用都用不完的。我相信我们每天都会觉得我的力量没了，我们可能会觉得我们身体不太舒服，所以没办法。我们可能会觉得我工作好累哦。当你要跨进那个家的时候，你会觉得我要面对的是我的孩子、我的太太、我的先生，我又要告诉他们我可以的时候，那个感觉是有些人很难体会的。但是神要告诉你说，
你是可以的。所以不要忘记，神是你的力量，神是你的高台，他是坚固的磐石，他要把你放在那个磐石上面。我们一起来唱这首歌，主你是我力量。充满我们每一位弟兄姐妹，我们这样祷告都是奉耶稣基督圣名，阿门。